28日，有网友在微博晒照，正偶遇颖儿、傅辛博外出用餐，还称赞颖儿本人很瘦，素颜也很漂亮。颖儿、傅辛博夫妇盘着腿坐在桌边，两人皆身穿白色卫衣，颇有几分情侣装的感觉。颖儿还非常低调地戴着棒球帽，从远处可以看出她的肤色非常白皙，和傅辛博两人俊男美女依偎在一起的画面非常养眼。两人身边还坐着不少人，傅辛博脸上一直洋溢着愉悦的笑容，跟身旁的人闲聊着，看起来氛围很是不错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